好的，欢迎回到 Guest 看一期少期的玩具评测视频。那么今天呢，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个 DX 版的古色加布的变身腰带套装。在这罐里，我们先来快速看小包装，这边、左边、右边、上面、下面、背面。那么按照介绍呢，先到这里，我们就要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那么打开之后，里面内容物一共就是这么多：一个腰带本体，2个宝藏，一个是 Sparking Gummy， 这个还不太清楚中文该怎么翻译啊，可能是气泡软糖或者是什么跳跳软糖吧。Blue Can Spicy 应该是什么辣味棒棒糖。2个宝藏都是以前的宝藏同模换色，所以在结构方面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一个腰带侧面收纳，基本上就是以前介绍这个收纳的换色，上面没有任何涂装啊，2个手可以这样子活动，宝藏直接对齐压一下就卡进去了，然后也是没有任何解锁哈，直接抠就可以抠下来。最后腰带带子和背扣部分完全的一个同模换色。详细说明书的话，就小包装上面的二维码里面分详细的网络说明啊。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呢，这款也是自从假面骑士 Birudo 的 Eburudo Eva 之后啊，这么多年以来第一次以通贩的形式发售一款主角的换色腰带，而且啊，万代还是打了一个小算盘的。目前为止，你想要购入这款腰带，是只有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跟侧面收纳一起的捆绑售卖版本。所以即使它是通贩的，你想要入手它的这个售价也超过了1万日元。万代的套路哈，不得不品的一环。来看到腰带本体，整个上半部分还有底部的牙齿，完全都是新开模，造型区别还是蛮大的。其他部分的构造就都是一样的了。这款的涂装面积其实还更少了，是只有牙齿以及头顶的这几根应该是头发吧啊，这几个银色是涂装，其他地方全部都是塑料成型色。然后因为腰带的联动部分没有变化，所以像是转动摇杆这些操作都跟正常腰带是没有区别的。而且我知道大家想干什么，整个脑袋是可以按住后面的按钮把它整个取下来的。你想这样子互相换一下也是没有问题的，当然对音效也是不会有任何影响的啊。电池舱盖戳开划开，里面需要自己准备3节7号电池。不装填宝藏的时候呢，正常开关，转动侧边握把，包括按动按钮，都是有联动音效的。单体游玩音效就这么多，接下来把它跟附属的2个宝藏进行联动，操作方法都跟主角腰带是一样的啊。正面 LED 灯还是会发光，不过这个音质啊，其实听起来还是感觉有点糟糕的。然后来听一下必杀。玩法一共就是这么多哈，一个变身音效，一个必杀技，跟主角腰带也是一样的。我个人还挺喜欢把宝藏取下来这个音效的。然后顺带一提，这款呢也是有错误音效的，如果你操作顺序不对的话，还是会有这样的错误提示音的。必杀。大概是这么样一个感觉哈。那么如果你只买了这个套装的话，能够听到的所有音效就是这么多了。那接下来呢，先来试一下这个腰带跟之前发售的这些各种种类的宝藏联动是一个什么样的音效哈。首先先来听主角的变身宝藏 Popping Gummy。
传说骑士宝藏。这个应该也是万代想强行跟主角的腰带做出区别啊，跟8点的变身枪一样啊，并没有收录这些前辈骑士的变身音效，也没有像以前 Saber 的黑暗剑那样子读前辈的骑士书讲的是敌人的名字哈，它就是一个正常的报名而已。必杀。也可以把他们两个脑袋互换一下啊，虽然音效是不会变的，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换上去之后的大概造型会变成什么样子哈。也把主角腰带脑袋给他换一下。这个宝藏在主角这边音效变化还是蛮大的。必杀也是完全不一样风格啊。这个音效好像跟正常补录枪是一样的呀。再试一下其他道具。
购买建议：嘎布系列的玩具啊，整部剧的剧情确实挺有意思的，但是玩具总感觉就是差那么点意思哈。包括今天介绍这个苦涩加布的腰带，直接把脑袋给它换回来，整个玩法跟主角的腰带就没有什么太大区别啊，是根本没有区别哈。而且这颗音质是要比主角的腰带要糟糕一些的，所以如果排除对角色的喜爱啊，单论要从这两边的腰带里面购买一个的话，个人还是推荐去购买主角的这个腰带。当然，如果你要是实在特别喜欢这个音效的话，买一个来玩玩也是没有问题的，毕竟玩具嘛，买来就是要自己开心的嘛，是不是？那么如果大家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呢，不要忘记3连击关注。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我是 Guess， 我们下一期再见。